欢迎收听《动物影集》啊，人的大家好，我是阿伦，嗨，我是小米。对，没有错，我们现在人所在的位置呢是台湾，耶、yeah.。对，然后我们这次回台湾有一个蛮重要的任务，就是做身体健康检查。为什么今天那么嗨？没有啊，就是要tension要高一点，要高一点。对，我们这次做了健康检查，但是其实呢，我们还有另外安排一个免费的一个睡眠检测。是，对，大家知道，因为我们睡眠呢，占我们人生的三分之一。我们有三分之一的时间都在睡觉了，各位。对，所以说其实好的睡眠品质是还蛮重要的。而且我觉得大部分健康检查都不会去检查到睡眠，殊不知睡眠非常的重要。对，然后我们现在人所在的位置呢是在西门町的附近哈，然后我们有预约了一个叫做鸿运诊所的一个地方，然后他那边有提供免费的睡眠检测。对，想到今天趁着觉得免费，大家都喜欢嘛，就带大家去看一下，就最近睡眠检测是什么样子吧。OK， 我们到了，就在这边的四楼，鸿运助听器。哦，他们的外观看起来很明亮哎，先进去吧。哦，里面的环境很棒哎。然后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说，哎，为什么我们要跑到这个助听器的这个地方来？因为其实最近我有一个很大的烦恼。就是我觉得很累，就不知道怎么觉得很累。我可能睡超过8个小时，但我起来之后我还是觉得很累，就不知道可能是那个睡眠的品质没有那么好。所以我们今天也想说趁这个机会呢，就来鸿运这边来试试看做一个睡眠检测是什么样子。好，那我们先去带大家去看一下里面的感觉是什么样子吧。我称叫 Kiki， 我是呼吸治疗师。好，那这边的话我们有一份这个是睡眠呼吸的快筛问卷。好，那这个就请你先帮我按照你自己的真实状况，然后稍微帮我做填写。那我们这边问卷完成的话，因为我们这边是算起来是算中度风险，所以的话我就跟你们介绍一下我们的居家睡眠检测。那我们鸿运的话目前一共有2套系统的睡眠检测仪。好，第一套的话它这个是比较传统然后常见到的居家睡眠检测仪，这个组成的话大概会是一个呼吸感测器、血氧侦测仪、鼻导管，比想象中的好像还要复杂的感觉。但是其实因为我们睡眠检测的话其实就是有分在医院睡眠中心做的，我们叫 PSG， 监测的项目就会更多。好，那这个算是已经是简化版本的项目，但是你也可以看到它其实还是有一点点小复杂，所以我们现在有第二套系统的一样是睡眠检测仪。这一款的睡眠检测仪的话它相对就非常简单，它的组成呢就是心电图的贴片，这个就是我们血氧侦测仪，它使用的方式很简单，把这个贴片像这样子，它只要这样扣上去，放在我们胸骨中线跟乳头中线这个中间这个范围，我们都可以采集得到心电讯号。血氧侦测仪的话就很简单，它就是一个腕带的设计，所以它就是夜间的时候就这样戴在手上，就这样跟刚刚那个相比起来，真的简单很多。那我想问一下，要避开什么电子仪器吗？会不会干扰？如果本身是有带心率调节器，心率调节器的话，我们就不建议使用这款检测仪，因为那个它会影响就是我们心电讯号的采集。对，主要是这样子。那我最近还有一个小小的烦恼，就是像我太太小米，她其实有一点浅眠，她很容易因为一些什么声音啊，然后可能我不然发出什么声音，她就会惊醒。那关于这点有什么稍微可以推荐的？这个的话，我们就可以在睡觉时我们就可以来配搭我们的防噪耳塞。对，那接下来我们就由我们的听力师来帮你们做这方面的介绍。您好，我是听力师雨涵。刚刚您有听到说您太太有浅眠的困扰，那其实我们鸿运有提供降噪耳塞的服务。那降噪耳塞跟一般的通用型耳塞，您知道差在哪边吗？会降噪。对，那一般的通用型耳塞呢，就是像我们看到那个小小橘色的嘛，其实它在使用的时候你需要一直去捏，然后塞到耳朵里面，那它戴久的话可能会造成你耳朵的疼痛。那我们降噪型的耳塞呢，它的好处第一个呢是它的材质是医疗级的抗过敏材质，第二个呢是它是完全是照每个人的耳型去做定制的，所以它佩戴起来比较不会有疼痛的感觉。那通用型耳塞还有一个缺点是当您侧睡的时候可能因为它比较凸起，所以你会觉得比较不舒服。那我们降噪耳塞有经过一些设计，所以让你在侧睡的时候不会觉得异物感那么重。那等一下会帮您取一个耳型，那等一下我在灌黏土的途中，你就是尽量不说话，然后身体不要移动。那灌完之后，我会请你嘴巴开合2下，你就看我的手指示就可以了。有种在玩陪你热的感觉。好了，
下你的耳朵的形状就取出来了。那、哦欸、我先好神奇的感觉，对，我的耳朵内部造型第一次公开，对，大概就是这种感觉。我刚才说，我感觉它变硬的那种感觉。你好像比较圆，比较肥短一点。对，虽然说小美的脸没有办法让大家看，但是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她的耳道。OK， 我们的耳膜就完成了。OK， 哥，我们现在已经回到家了，我们就马上来检测这个睡眠检测仪。然后他有说，你戴上去这个之前，你就已经要准备躺在床上，大概先休息个十分钟之后呢，就开始测的时候，你就可以马上睡觉，不可以滑手机。对，然后他这边还给了我们一张睡眠品质监测记录表，你就可以去想说，如果你半夜醒来的时候呢，你可以去勾说，如果你有没有下床啊，或者是你有没有去上厕所啊之类的。那我们就先来把他的这个检测仪把它带起来吧。哦，我现在这边呢已经贴上去了。他好像说按一下是不是？哦，叫一声了吗？接下来我们可以把血氧机把它带起来。然后按一下，有没有？然后这边就开始发红光了。你像这样子呢，就可以准备睡觉喽。我也是没来塞。好，各位，我们现在又来到鸿运这边了哦。今天要来看一下我们的测试的结果到底是怎么样。好紧张哦。其实说实在，对，超紧张。因为我们刚好这几天呢，可能因为工作的关系，所以说其实睡的并没有说非常的好。然后小时候就借由这个测试呢，看有没有办法测出，就是我们有没有什么呼吸中止症之类的。大家知道呼吸中止症是什么吗？其实，呼吸中止症是一个有可能在我们身边会碰到的东西。它呢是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塌陷的关系呢，造成我们在呼吸的时候呢，可能就会有那种间歇性的不稳定、不安定的感觉，然后就进而可能会变得很打呼、很大声之类的。然后如果你上呼吸道完全塌陷遮住的话呢，更有可能会造成那个呼吸中止症，就是我们可能像睡一睡。你在呼吸，然后会突然间停，然后就又开始呼吸的那种感觉。而且因为晚上没有睡好，就有可能白天会有那种嗜睡，然后注意力不集中的情况会发生。而且呢，也有可能会有造成一些，比如心血管的疾病啊，或者是你会开始有打呼的声音啊。而且呢，又有可能会造成夜间频尿，然后失眠的问题，甚至严重可能会有性功能障碍等等，很严重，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呢，就赶快再去鸿运那边呢，去看看我们这一次的呼吸的检测结果到底是什么样子吧。OK， 欢迎回家，鸿运助听器，这个是我们的那个机器。好的，没问题。那我现在就来帮你读取里面的数据。好，谢谢。啊，对，我想要一个问题，刚好这边有一个这个，对，我想问一下上呼吸道是大概是哪一个位置？其实大概就是指我们的鼻孔咽喉这个部分。嗯，对。那我们会发生睡眠呼吸中止症，是因为这样躺下来的关系。对，躺下来的时候，我们这块软组织，你有看到？其实我们醒着的时候，这边都是有肌肉在支撑的，所以它不会塌下来。可是我们人在睡觉的时候，肌肉是放松的。当它放松之后，这一块就会塌下来。如果它完全把它整个盖住，那你的气道就是完全是阻塞。这时候就会发生呼吸中止的状况。哦，有这个真的浅显易懂。我们来读取这个睡眠检测仪里面的数据。我们主要会看的是在这个睡眠呼吸事件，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做睡眠呼吸紊乱指数。嗯哼，那这边的话，这个数值，其实很健康，零点，很健康吗？零点四，对。它还有帮你分析是属于阻塞型还是中枢型。那我简单说明一下，阻塞型就是指上呼吸道阻塞的部分。如果是中枢型的话，它是指我们大脑的呼吸中枢，包含神经传递这部分发生问题。所以它就可能会是有中枢型的状态。那我们目前看的是完全都没有的，对，这是 OK 的。下面的部分的话，它就是会去做这个时态图的分析。那我们整个晚上的心率变化的话，就可以看到它其实是这样子，有上上下下的。对，我觉得这个很可怕哎。我其实是有印象，我什么时候大概转身又侧睡，然后真的是我一开始还不太敢的时候，我只敢偏一下下，然后后来就算了，就是比较久一点，但是这时候记录起来超可怕。没错，它都会真实的呈现出来。然后在下面的话，它这边其实还有针对我们的睡眠品质哈，去做一个睡眠分期的分布的圆饼图，算睡得还不错。这就是一整份的，那最后就是总结。所以我们的0.4是正常的。那也都没有阻塞型或中枢型的状况。那实际上的话，刚刚有说过 ，OK， 都是没有问题，就是大整份报告大概是长这样。那我们的另外一份报告也已经读取完成。小米的资料，
睡眠呼吸温暖指数，好，我这边是 0.6， 所以这也是非常健康的数字。 OK， 那也没有所谓的中枢型或是紫色型的部分。血氧的话，平均血氧值是在 96.5， 最低曾经有掉到89过。从下面的时态图来找一下，这边其实有一段这个灰色的区间，这代表是讯号不良的意思。对，所以也有可能那个比较低点是因为发生在佩戴不良而造成的数值，有误差。Okay， 但是你看它其他的时间点的话，其实也都是还蛮稳定的正常的数字。Okay， 熟睡期也都是占了将近60%，所以其实睡眠状况看起来是也还不错的。那这边一样，我们就有小结。好，我们的睡眠呼吸温暖指数是 0.6， 是正常，无阻塞型，无中枢型。OK。好，那这一份就是小明的报告。我们听完了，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准备来拿我们上次做的那个耳塞，有没有？有，做好了，做好了。这个是太太，试戴看看。哇哦，哈哈哈，哦哦哦。因为我觉得它的很服帖啊，你懂吗？对对，很服帖耶。哦，而且我发现它并不是这么容易掉，因为它这里面有一个像这样子勾勾起来的地方，有没有？所以它是可以勾到你耳朵里面的感觉。对，像做这个的话呢，除了像是防止如果周围就是旁边的睡觉打呼之余呢，比方我们去露营之类的话，你有这个的话，也可以隔绝掉非常多的声音。坐飞机也可以戴，对，坐飞机也可以戴。很棒很棒。那可以问一下，要平常要怎么清理？平常可以拿那个化妆棉，然后沾酒精擦拭就可以了。平常可能会有一些耳垢啊，在上面黏黏，这样就可以了。专属于我们的耳塞。好，各位，我们出来了。对，真的很开心。对，就知道了我们的睡眠品质呢，其实是没有问题的。对，关于这一点，我觉得这一次来参加这个免费的睡眠检测就超级值得。我算是安心了一下。对，真的，我们之前真的非常的担心，所以如果大家跟我们一样是有对我们自己的睡眠品质有疑虑，你觉得你想要更了解的话呢，都欢迎到鸿运这边来做免费的睡眠检测。重点是免费的哦。免费的。然后我们这次另外呢还做了一个就是属于我们专属的那个防水抗噪的耳塞。对，然后我们接下来非常期待它能够稍微的活用。对，然后各位呢看到这支影片最后的你们呢有福了，因为这一次。我跟鸿运他们有合作的关系呢，所以说如果你们只要去鸿运做跟我们一样的防水降噪耳塞的话呢，就可以享有9折的优惠哦。9折哦。然后详细资讯呢，我会放在这部影片的下方的说明栏内，然后还有包含就是睡眠检测一些相关的报名的连结也好啊，我都会放在下面，大家有兴趣呢做免费睡眠检测，一定要去看看哟。好了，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影片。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呢，不要忘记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哟。那今天的阿伦频道呢就到这边结束了，我们下集影片再见喽，拜拜拜拜，大家跟着我们一起来做睡眠检测吧，超棒。